抓到了，你看，怎么一直看着我不说话，在想什么？啊，是不是林鹿的营养太好了，怎么完全不掉毛啊？虚妄消散，辛苦了。 剩下的事交给我来处理。嘘，树林的封印还不稳定，我不能离得太远，而且我也不能让你一个人躲在这里。我很快就会来找你，然后我们再也不要分开了。 以为我能做到的，当作我们没有分别，告诉自己总会再见。可我的心早就已经在想你了。抱歉让你久等，这次我确实在时空缝隙里迷路的有点久，幸好我最后如约赶来了。我想带你去一个地方，那里很特别。 也很美，所以你愿意和我走吗？